我是苏苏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有这么多电视修吗？因为我是售后的售后。你们知道售后的售后有多牛逼吗？就像我这样。好的，又开始吹起来了。其实也不是我吹哦，不管这个电视修不修得好，我70上市从来没有输过的。来，今天这个电视就是创维售后拿来的。它原故障它是灰屏了，但是它现在已经修出图像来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看。来，图像是有，但是它有明显的横纹，而且它会有变色，看到没有？它的颜色一下变一下，一下变一下，闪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边的边板，这里有修过的痕迹，看到没有？而且它还飞那根线，来，飞那根线，给我技术有的一拼的。既然它这个边板已经给它修了，那我们现在只能对逻辑板进行一个技改。但你们发现没有，这台电视没有单独的逻辑板，看到没有？它的逻辑板已经集成在了主板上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要怎么改呢？以我的风格，就是飞2根线就可以改了。好了，上道具，开始我的表演。先把这2根数据线给它飞好。好了，线已经飞好了，我们就这一头接在这个专选2G逻辑板的小板上。接好之后，我们通过这个809编程器进入电脑。线已经接好了，准备连接。首先点这个 ISP 自动识别。你看我们识别出来了，我们选到这个相对应的 DC 型号6937，选到它，点确定，读取，然后点保存。改之前我先测一下它的 VGH 和 VGL 是多少。那我先测 VGH 是28，再测 VGL 负7伏。现在开始给它改数据，把那个 VGH 改成24伏。写入成功了。我们测一下 VGH 电压是多少。来，24伏。看一下写这个数据的效果怎么样？来，效果还是不错的。来，我们横纹已经消失了，它也不变色，也不闪了。现在我们就把这几根线给它取了，就可以交货了。好啦，下班回家做饭。